呼噜博士智慧拼出来。30，为什么洗衣机能把衣服洗干净？欢迎光临呼噜为什么？猜猜我是谁呀？哈，我就是呼噜天使。有好多小朋友经常帮妈妈做家务呢。呼噜天使啊，要大大的表扬你们，真是热爱劳动的好孩子。不过，像洗衣服这种工作啊，一般都是交给洗衣机去洗了。今天，呼噜天使讲一个有关洗衣服的科学小知识给大家听吧。在古代呀，人们要洗衣服，就把衣服带到河边，把衣服沾上水之后呢，拿棍子敲打衣服，把衣服里面藏着的脏东西敲打出去。这么做当然很麻烦啦。现在呢，我们会发现，在生活中，洗衣机是很常见的家用电器。不用我们亲自动手，洗衣机就能把衣服给洗干净了。可是，为什么洗衣机能把衣服洗干净呢？大家想想看，洗衣机洗衣服的时候，是不是会发出嘎啦嘎啦的声音？因为洗衣机要动起来，才能把衣服甩来甩去。它是怎么动